鸡肉你不要总是红烧或者清炖了，像这样做你肯定没吃过，而且还更好吃。洗净的鸡块加葱姜、胡椒粉、料酒、生抽、淀粉、食用油，抓匀腌制十分钟，锅底铺上洋葱，泡好的香菇摆上鸡块，加入半包调制好的剁椒酱，半瓶啤酒，扣盖炖十分钟即可。